是车能动，自行拍照，尽快移至车辆就对了。大家好，我是小儿科阿包医生吴汉蒙。交通防疫共同行，驾驶乘客好放心。不管是温江大哥或是乘客，都要遵守相关的防疫规定，才能拥有舒适放心的乘车环境。大家搭车要注意哦。第一，车内全程佩戴口罩。第二，尽量避免交谈及饮食。第三，可以打开窗户，保持通风。第四，非必要不要乱碰触车内其他地方。付款时也可以使用悠游卡或行动支付，就不用烦恼你找钱时还会碰触到其他物品。下车后一定要记得用肥皂洗手或干洗手消毒，降低感染的风险。搭乘交通工具，防疫不松懈，安心搭乘，做彼此健康的守护者。分享成功的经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那一种满载而归的感觉是令人很兴奋的。富裕人生邀请您一同加入应料华尔街。大家好，欢迎再次收看应料华尔街。那今天指数的部分它是创下新高哦，这个18000点呢再度的突破攻上去了，但是呢因为量没有继续跟着放大，所以它会怎么样，它会创高之后拉回来，这个都是正常合理的一个走势。那创高之后呢，大家会认为说，这个行情会非常非常好，行情大好。但是呢你看它整个盘面上的一个个股涨幅排行榜你就知道了，上市今天涨停的14家，对不对？那上柜的部分18家而已。那你在这个涨幅排行榜第一页里面你看在这个7%的部分它大概就排到第15名了。所以整体上来讲你往下看很快的会发现到这个，就看到怎么样，涨4%的股票就已经在排行榜上，代表什么意思？代表其实很多股票没有大涨，懂我意思吗？所以这个行情我讲了，你在操作上尤其现在又到18000之上了，那你的操作部分呢，我还是秉持我的原则，我不会因为说今天你看18000了，然后你赶快资金全部压进去，你反而资金控管上要更加的严谨，听我的话去做。我跟各位讲，保你在过完年之后都没有什么太大问题，懂我意思吗？现阶段一定要调整好你的步调，不要因为看到指数又创高，然后呢又开始着急老师这个行情好像很好，但是你自己看看整个盘面的内容来讲，它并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喜悦，懂我意思吗？特定的一些股票在涨而已，所以我希望大家现阶段你要把资金集中在这些特定的个股上。好，我不是不看好这个行情，只是说来到18000以上了，那我们的操作策略跟12000那个时间点是完全不太一样的。12000我请各位就压身家就对了，但是18000呢你必须要保留一点现金，这一点我希望大家一定要记起来。那记起来之后剩下的资金呢，这个行情那一只大户还是很活跃嘛，他还是会针对特定的股票去做拉抬，所以我们要把资金集中在这些特定个股身上就可以安心操作了，懂我意思吗？那我们今天这张宝物各位再创波段新高，有没有？我请大家跟着我来布局，我说没有问题，你们跟着我来买就对了。打电话进来的，你是我会员朋友的，恭喜大家，全国会员朋友同步上车，对不对？上车之后，昨天尾盘收最高，收最高之后，今天股价是再创波段新高，有没有？这个地方我认为只是它的初升段而已，整理过程里面整个主力大户控得很好，他并没有让他马上呢又呈现怎么样一个好像一个这个倒 V 字形的一个形态，马上把它往下灌，他反而在关键时间点稳住之后呢慢慢的控，慢慢的控
空到这个地方突破，有没有？这高点过了嘛？那突破昨天就已经突破，突破照理来讲，这个今天哦，它应该要稍微回，哦，可是它没有回，代表什么意思？这个形态上来讲是超级强悍的，懂我意思吗？就是现在认同度很高，哦，那你注意一下哦，今天创高之后，其实今天尾盘的动作很关键哦，尾盘呢特意一笔大单给它敲上去，为什么？它要把这个量带出来。今天的量是大于昨天的量，所以以形态学来讲，价量不会同时到顶，那这个地方就不会是这个波段的最高点，合理吧？对不对？他今天大可做量缩，可是他今天呢，他最后怎么样？还是补量给他补上去，形成量价同步的做一个往上的动作。所以量价同步往上的情况之下，量跟价它不会同时到顶，那你就是要以什么？以波段的角度去做看待。因为以目前整个周 K 线来讲呢，量价不会同时到顶的情况之下，它还会再往上做一个攻击，你懂我意思吗？还会再往上攻，这是它的周 K 线哦。你看它周 K 线，周 K 线这个地方的底已经打了那么久，对不对？那现在是怎样？整个带量要去做攻击啊。所以你看，你用日 K 线来看，感觉好像这个地方已经涨了很多，对不对？但是你从周 K 线来看呢，这档股票整个位阶还在相对的低基期，而且开始放量，准备要做波段的一个攻击，涨到这个地方就好了。我跟你讲，你已经赚翻了啦，你知道吗？这边是 80.8， 这里的话呢是145块、啊，这空间后面有多大？那他现在去放量做攻击，一定有他的原因。为什么？虎年，我跟各位讲，他有超级大的转机。如果不是的话，各位你自己注意看哦。为什么投信要在这个地方持续的做一个锁码的动作？我们照下面投信，对不对？投信为什么要锁码？他是连续买超哦。我跟各位讲，投信哦。开单之后连买三天，后面呢，我跟你讲还会有其他投信进来，因为投信的操作就是这个样子。我们很多投资人、哦、要去认买那个什么基金啊，对不对？哪一个基金比较赚钱啊？不是科的那个哦，是这个基金 哦。那个基金是怎么运作的？就是跟投资人募资金之后呢，请一个专业的经理人他去做操盘、哦、那操盘的时候呢，他要买什么？他一样是买股票。哦、如果 你买的基金是什么台湾成长型股票，或是台湾中小型个股，什么冠军黑马基金等等之类，它的标的是在台股的话，那一样就是他把这些钱拿去买股票。那是不是很多档？那有很多个专业经理人嘛，那专业经理人之间他们会比较所谓的绩效、哦、你今年你绩效不好，那你可能就要被换人了，我换一个人来操。公司的角度立场来讲，绝对是这样子。所以演变到现在，很多的基金经理人非常聪明，我就看市场那个哪个基金经理人厉害，他的绩效哦好强哦，对不对？他的绩效已经 跑到 80% 了，我的还在 5% 而已，那怎么办？赶快做调整。怎么调整？他买什么股票我就跟着买什么股票。所以在整个基金这个投信这一块呢，你会发现到后面哦，有一些股票就是一堆投信开始跟着买，好，这个 A 加 B 加 C 加全部进来买，为什么？它会有一个仿效的作用。结账也是一样，你只要开始结、哦、另外一家就会跟着结，所以造成怎么样？投信、哦、结账股价会大跌，投信认养股价就会大涨。那总要有一个人先进来买嘛，所以这家公司的部分呢，它已经该怎么样持续做一个认养。你看过去这期间里面，前面买的怎么样？很零星哦，现在是密集要做买超。那你我请问大家一个问题，这个出生段的时候他为什么不敢买太多？因为他还不确定他的题材到底会不会发酵。经过一段整理过后，他确定的情况下怎么样？他就疯狂做一个买进嘛。所以持续买的情况之下，股价你会发现哦，为什么创高之后才敢买？一定有他的原因，你懂我意思吗？最近投信认养的股票，我在节目当中我也公开跟各位讲过一档标的，叫做3624的光捷。我跟各位讲，这档股票投信买那么多，那股价呢，它会碎步往上攻击嘛，对不对？包括我在夜市财经台直播的节目里面我也都讲过了，你现在要注意的是投信
结账的股票你要避开啊，投信认养的股票呢还在认养的是安全的嘛，所以今天光洁的部分也创了波段新高，对吧？那同理可证嘛，这个也是怎么样，投信开始做认养，我认为啦，投信现在的这个位置点哦，应该就是在这个附近而已，你懂我意思吗？所以他创高之后呢，啊，或许下个礼拜整理整理，可是呢，到最后你来看，他还是会喷出去，懂我意思吗？所以这档股票，我认为啦，投信非常积极，而且这是里面有人在顾的标的哦。你先看一下，跟他做差不多的有一档股票，叫做什么？叫做5245的至今，至今哦，是外资在认养，你会发现到。至今的部分前面一样是出生段，这个地方啊，可能现在已经这个部分已经涨太多了，所以这边会感觉起来好像比较短。你当下在这里的时候，你来看哦，这个是很长的、哦，所以现阶段呢，你会发现它整理过后，对不对？这边突破之后，它是连续喷出，然后最近又再创波段新高价。那我个人认为啦，这档股票，懂我意思吗？这个阶段就好比这个阶段，啊。那现在这个阶段呢，就好比怎么样，准备要进入这个阶段，懂我意思吗？这都是有大人在里面的股票，哦，那为什么要跟各位讲至今？因为至今做的东西跟它是一模一样的，那两个其实赚的差不多，但是至今你来看，现在股价109，好不好？那今天这张股票创新高80.8，还差了多少？差了快。30块，赚的差不多，同样产品哦，而且它有更大的优势，因为它的产品，据我所了解啊，我们实际的询问了公司相关人员之后，我们所得到的资讯是什么？它开发的产品，它是跟这个客户哦共同做研发，啊，假设这个苹果好了，啊，跟他共同做研发它的产品。所以苹果跟他研发出来之后，苹果可能会下给其他厂商做下单动作嘛，对不对？那这家公司会那么笨吗？他在跟苹果共同哦，我只说假设啦，假设是苹果的话，他跟苹果在共同开发这个产品的时候，他的产品设计上他一定会做什么很多的跨路障碍，就是说我没有那么简单让其他家就复制了，我在很多的产品设计里面我会加入我特有的东西，懂我意思啊？我让你其他家厂商你是没有办法复制的，你就算你拿到这个东西，你会发现里面有一些技术你还是没办法做，你没办法去做破解，所以最后怎么样，客户必须还是要跟他扩大下单嘛，所以他是这个整个产品的一个规格的制定者，所以他在制定过程里面他会提高他的障碍，他让很多可以其他家可以做的厂商他没有办法去做很容易的跨路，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我就算未来苹果啊，或者是某家公司 A 公司拿到了这个东西之后，他想要找其他家厂商去做他也做不出来，所以他的竞争力会比较好，懂我意思吗？那我其实最看好他的原因是在明年虎年的大转机，因为他跟耐创的合作Micro LED 这块，全世界目前第一条 Micro LED 产线是在台湾，台湾未来哦，在 Micro LED 这块有可能会领先全球，因为第一条产线我们做出来的，所以现在很多的厂商要准备要投资耐创，包括这家公司也是一样的逻辑，懂我意思吗？那 LED 最近强不强？其实你自己来看看，对不对？光磊的部分这已经飙到天上去了，然后另外一家叫做新世纪哦，告苹果侵权，所以股价呢也是狂飙喷出嘛。他现在告苹果、哦，你有一些东西是侵权的，所以他现在希望苹果你怎么样？我个人认为他应该是希望苹果去跟他买他的这个特有的这个权利哦，啊、哦，给他权利金。等到权利金之后呢，因为他股本很小嘛，对不对？那股价那么低会开始飙。不过这个股票、哦、我们。不太会去介入啦，因为第一个它股票净值大概才有 0.96 哦，所以这比较属于投机超级转机股哦，我们不介入，我们要看的是什么？整个明年 LED 哦有大转机的个股啊、哦，我觉得就是这家公司，目前整个周 K 线在低档准备要做喷出，对不对？然后另外你再看一个东西哦，我再给大家看一个东西，来，为什么我要买它的原因很简单，
这是他的这两主要两大客户的一个两大券商的一个买超的状况哦。主要是主力的分点，你看，我们先看 A 主力哦 ，A 主力他怎么做？11月1号以来，他对上来了，应该是在怎么样六十几块，接近快70块的位置哦，懂我意思吗？所以你对照一下今天的股价来讲，其实他离这个地方也没有很远，代表什么意思？他还在吃货的阶段。他在这个过程里面总共买了多少？2218张。好，这是第一点，所以我认为股价还有高点。还有高点，他现在的整个股价的位置离他的主要成本区没有脱离太远，所以他会去想办法。然后再看 B 券商的部分呢，一样同样的逻辑，也差不多跟 A 券商一样，现在的股价也不会离成本太远。11月1号以来买超1794张，而且就在昨天股价创新高 之际，B 券商继续加码200多张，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他没有要卖。照理来讲，如果他做很短的话，昨天创新高应该要怎么样反手开始做卖超，可是昨天创新高他没有卖，他继续加码，懂我意思吗？继续加码。所以我说你看日 K 线觉得涨很多，但是你从周 K 线的角度来看呢，很低啊。他在买什么？买未来性。如果那一串真的 IPO 上市的话，我跟各位讲，第一个在整个价差的部分一定会有很多人想要去抽签，那这个价差会非常非常大。那一上市，它一定会带动所谓的特殊效应。所以我觉得目前这股价还在双位数还在双位数对他来讲真的是太低估了。而且他本业不是没有赚钱，本业是有赚钱的，而且本业明年所要运用的地方就在哪里？车用加元宇宙，这都是最新最热门的题材，所以没有道理，就是说它股价目前呢，至今已经喷到100多块了，可是它呢，它连80块都不到，今天创新高80块，最后还有下来一点嘛，对不对？收盘也没有收过80，还在70几块，所以都还算什么？还算低估。所以买它的原因，我跟各位已经完全详细的报告了，对不对？那我就跟大家讲，你慢慢看整个里面主力大户的筹码，目前来讲都没有跑掉，所以我个人认为它后面呢，以周 K 线的角度来看，还有很大的往上的空间。好，这两标的大家特别注意。好，那另外可以注意什么？好，如果这张股票现在已经创新高，你没有兴趣的，好，你喜欢买那种低位接低基期的，我跟各位讲，回过头来下个礼拜，我觉得在整个货柜三雄的部分，它会是另外一个重点。好，为什么？阳明我怎么操作的？我相信各位投资朋友你们都很清楚，对不对？我在11月底的时候我跟各位讲要特别注意，然后到了10月底的时候跟各位要特别注意，11月底的时候跟各位讲要特别注意。你会发现我从10月开始我跟各位讲这个航运股都是月底请大家做注意。为什么？因为市场大户就是这么做的，懂我意思吗？现在很多大户要买航运这个月中不敢买，一定是月底才会开始动作。为什么？在压什么？压财报业绩的利多，懂我意思吗？所以当时我跟各位讲，对不对？从10月底拉起来，拉到11月营收公告之后差不多了，没什么太大反应，所以怎么样？它又开始进入整理。整理过后到了11月底，大家就期待它的一个营收，对不对？所以股价又冲上来，这两段我们都参与到。好，那现在呢慢慢的靠近了12月底，你说会不会再来一次？我的答案是 yes， 懂我意思吗？为什么？因为整个12月份来讲，东南亚线其实阳明也有营收应该不会太差，还会再往上冲。那你看它这个形态上来讲，这条是月线这一次的修正跟前一次不太一样，这一次没有跌到什么，它慢慢的往月线做收敛，靠拢之后呢会再攻。这个阶段你就看月线月线来了机会就来了，包括长龙也是一样，慢慢的往月线做靠拢，对不对？所以我讲了下个礼拜很关键下个礼拜如果不攻，
那航运我觉得就没有什么太大机会了、哦、下个礼拜碰月线之后开始往上攻，我跟你讲整个技术面形态上来讲它会吸引到很多很多人进来。然后呢这一次我讲了我们最看好的是万海，因为什么？因为万海目前整个 K 线形态上来讲它连月线都碰不到，所以它的形态是最强的。那我个人认为在整个投信持续加码的情况之下，下个礼拜如果货柜三雄开始动的话，万海的攻势应该会最强，所以我还是持续看好，我看法没有改变，好不好？提供给各位你们做一个参考。好，那如果航运你也没有兴趣的，那你比较喜欢这一种就是说、特殊的股票它可以会飙的，那我相信这档股票跟着我做的全国会员朋友，今天我们这档股票也创新高，目前所有人都在获利当中，对不对？我讲的跟我做的是一模一样的吧，没有错吧？好，那接下来呢，接下来我们要看宝物二号，对不对？因为这个已经 创新高涨停板，就算我很看好它，但是呢我也不可能就说、哦、你刚加入的、啊、你下礼拜就去买就去追吧，帮我们会这个已经买好的会员做抬轿。我跟各位讲我们不做这种事情、哦、我要做的是各位你印证过我的股票之后，你觉得王老师可信，王老师的操作你也想要试试看来跟着赚钱，那没有问题，我给你新的股票，我们一起来从要准备发动的时候一起来做买进、哦、所以这个礼拜整个周末假日你看到我节目的，下个礼拜你想要找到一档股票可以赚钱的，我请大家你要注意宝物二号，好不好？因为这个宝物一号已经喷出去了嘛，对不对？虽然我认为它还会再继续喷啦、啊、但是我不会请你们刚打电话进来的明天去抬这张股票、哦、你也不用来帮我做一个抬轿动作，你们一起来坐轿，我们的宝物二号下个礼拜我会做发动，好好把握住哦。宝物二号这个礼拜周末假日任何一个时段你看到节目的投资朋友打电话进来，各位只要做一个动作就好了，把电话拿起来，把手机拿起来，把我们公司电话给他打进去，好不好？这一档股票下个礼拜会同步开标的标的，我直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来电就是你的。再讲一次，来电就是你的，把电话拨通，我们休息一下带回来。2022荣耀回归，就看第四季888长虹专案，让您信心十足，一路长虹。长虹专线02-8511-3366，02-8511-3366，鼎业投顾。Live 直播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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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ve 直播。来不及，来不及，定金上线。从鼎业开始，我们是一群共同追求股市决胜大师级的研究团队，从实战中克服人性并战胜主力，我们不断地超越自己，也协助您实践梦想。相信从鼎业开始，我们希望复制一个又一个成功者的故事，而每一个成功者都有一个开始。相信我们的专业，相信自己，您就能找到成功的道路。相信专线02-8511-3366，8511-3366，鼎业投顾。分享成功的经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那一种满载而归的感觉是令人很兴奋。
富裕人生，邀请您一同加入硬料华尔街。欢迎再回到节目的现场，各位，指数来到万八之后，在整个操作上，我再提醒一次，你必须要更加的谨慎小心，不是所有股票都可以买。今天指数来到万八之上，你也发现不是所有股票都跟着大涨，所以现阶段不要去看指数在操作个股，你应该是要找到特殊的股票，里面有人要做的标的，就像宝物一样，有没有？这是里面有人在的股票嘛，对不对？这整个主力大户，这可以买两三千张的，各位，你有办法吗？对不对？应该不是所有人都有办法吧？他还在持续看好，那一定有他的原因跟逻辑嘛。所以我们现在的操作就是说，尽量把这些股票找出来，然后让大家呢可以参与到这个行情。像我们今天的宝物也创了波段新高，所有人都赚钱，对不对？所以接下来呢要注意什么？要注意这档股票宝物二号，下个礼拜他会同步开标，把电话拨通就对了。来电这个档股票，今天我会跟大家做分享。不论你是礼拜五看到节目的，还是礼拜六、礼拜天，各位，我二话不啰嗦，好不好？我今天就这几个字而已，来电就是你的。你想要找到一档，接下来呢，是真的有人要开始做，要开始拉抬一大段的标的的投资朋友，这一档是你最好最好的选择。把电话拨通，祝大家圣诞佳节愉快，我们下个礼拜同一时间再见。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